森林里，壮汉步步紧逼，女孩连滚带爬掉落坡底，寸寸后移，但脸上却毫无惊慌之色。壮汉越来越近，女孩抓起埋在地上的绳子，然后男人直接成了串儿。长矛刺堂是猎人常来用来杀熊的招式，用来杀人更是一招致命。人类就是这么脆弱。女孩名叫西格娜，从前的她连箭都射不准，但现在却能徒手杀大汉。究竟是什么将她变成了如今这番模样？1363年之前，黑死病肆虐挪威数十年，国土荒芜，人口寥落。为了生存，犯罪者靠着烧杀抢掠安稳度日，其余人为了不沦为刀下魂，拖家带口地踏上了危险的迁徙之路。西格纳一家就是其中一员。迁徙途中没有人烟，没有生机，随处可见的只有枯黄的草和坟前伫立的十字架。逃亡之路从来不是安全祥和的，路途的休息时光，格雷纳和弟弟以练习射箭为消遣，玩乐对他们而言是致命的，只有拿起武器才能更好地保护家人。再度启程时，轰鸣的雷电似乎在预示着前方危机四伏。西格纳给弟弟做了一个护身符，还不等戴上，车子就一阵颠簸。西格纳先行马车部询问情况，母亲刚扭头就被箭矢射中，痛苦倒地。父亲急忙拿出斧头，告诫西格纳不要出来。匪徒们残忍至极，一刀一斧头就将父亲砍杀。马车吸引了匪徒的注意，一把掀开盖布，却发现车上空无一人。原来西格纳带着弟弟躲在了马车底，但弟弟很快体力不支，重重摔在了地上，直接被匪徒拽出。为了保护弟弟，西格纳飞扑到匪徒身上，但他的身躯太过娇小，反手被匪徒一把拽起，悬于空中。好在弟弟脱离控制，听话地往远处跑去，但匪徒的箭矢还是瞄准了他的后背。弟弟幸运躲过第一支，但第二支随即而来。在西格纳撕心裂肺的呼喊中，小小的身子重重地倒在了荒地里，与荒芜融为一体，彻底失去了生机。只不过一刹那，西格纳失去了所有家人。在那个时代，死亡也许是最好的解脱。但就在匪徒即将了结西格纳时，亲手射杀弟弟的女匪出言制止。同为女人，女匪的眼眸中满是冷漠，看西格纳就像是在审视一件商品，从牙齿、头发到皮肤，通通摸了个遍。最后西格纳逃过一劫，被带回了匪徒营地，而这些男人虎视眈眈的目光是他即将面对的最大挑战。在匪徒的带领下，西格纳穿过森林，踏过溪流，走过悬崖陡峭，似乎在那时的挪威，越阴暗危险的地方才会有更多存活的空间。匪徒的营地充斥着血腥与死亡，独独一个女孩的存在显得是那么格格不入。女匪一到营地便温声细语地呼唤女孩，地上收回来的各种小玩意，就好像她只是一个普通的母亲。晚上，女孩把玩着木雕小马，西格纳望着属于弟弟的玩具，眼中满是隐忍的泪水。小匪心思敏感，只一眼便收敛了笑容，将小马放在一旁。火堆前男人那如狼似虎的眼神让西格纳不敢言语半句，此刻只有闭嘴才能保全性命。晚餐结束后，西格纳被绑在了营地旁的树干上，眼睛锁定帐篷内的女孩。他借口渴之由诱导女孩过来松绑，女匪突然出现，上来就给了女孩一巴掌，接着他带着满脸的溺爱，指挥着女孩将这一巴掌转移到西格纳的脸上，并且警告女孩，只要西格纳还有下次，那就砍断他的一根手指。女孩始终沉默不语，除了顺从别无他法。可能是为了让西格纳安分，女匪讲出了她绑来西格纳的意图。女孩一心想要个妹妹，但女匪已经没了生育能力，所以只能找个生育器皿。而西格纳面容姣好，生下的孩子不会太差。为了不让女儿记恨自己，女匪进入帐篷哄骗她，说西格纳才是坏人。为了生存，他们必须以暴制暴。小匪早已见惯了母亲的杀戮，不相信这番说辞，而他心存的善意是西格纳活命的关键。帐篷外的西格纳观察着不远处的匪徒，只见光头男一直盯着他，眼神中满是侵略。突然光头男不见了，一只手瞬间从身后捂住了西格纳的嘴。光头男胁迫他乖乖顺从。西格纳被恐惧笼罩，但他更怕死亡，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的衣服被扒。好在有人及时阻止，匪徒艾维迪打翻光头男，明确告知还不能碰西格纳。但光头男觊觎了一路，怎会轻易放弃？女人在这个环境中就是一块诱人的肉。两人一番拳打脚踢，吸引其他人出来观战。一把刀恰巧掉落在西格纳不远处，他趁机使劲用脚勾，却不料小匪走了过来。女匪见自己的男人艾维迪落于下风，出言制止了闹剧。光头男不服气，搞偷袭，直接被女匪一个铁头功击倒。女匪回帐篷时，
恰好看到小斐再次靠近西格纳，带着怒火上前就要挥巴掌。西格纳突然厉声阻拦，女匪被彻底激怒了，表示从明天开始就会让营地里的男人轮番伺候西格纳，而小斐明早的任务就是割掉西格纳的一根手指。明天很快到来，没有明媚的阳光，也没有逃生的希望。小斐手持匕首来到了西格纳身后，西格纳满脸恐惧，但他很快发现小斐是在割绳子。营地里的男人围火而眠，因昨晚的酒精深度熟睡，毫无察觉。可就在即将成功逃离的那一刻，西格纳不小心踩到了树枝，声音惊醒了一名匪徒，他立马高声示意。许是对母亲的失望，小斐跟着西格纳一起逃走，但成年人的速度与体力远超孩子，两方距离大大缩短。小斐熟悉地形，机智地带着西格纳躲在小土丘后，屏住呼吸，顺利躲过追击。但很快匪徒就发现他们还躲在森林里，开始分头搜寻。一个匪徒来到他们藏身的小溪旁，再往前一步就暴露无遗。小斐灵机一动，往一旁扔石头转移目光。不过匪徒也不傻，转身就往他们藏身的地方走。好在小斐两人已经转移，顺利躲过一劫。随后绕开重重搜捕，前往独桥。可刚走一半就被另一名匪徒发现行踪。西格纳脚下一慌，差点摔下悬崖。顺利通过后，西格纳使劲踩独木桥，匪徒就这么和桥一同掉落悬崖，也断了其他匪徒们追击的路。女匪声声呼喊着小斐，希望他不要离开，但一边死亡笼罩的尽头，一边是仍存希望的曙光。小斐依然转身和西格纳离开，女匪等人绕到悬崖下，开始分头行动。西格纳两人忽然迷失了方向，急奔在森林里，来到冰雪还未完全融化的山顶，寒冷与恐惧充斥在西格纳周身，他的脸上再也没有了笑容，言语间尽是绝望。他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活着离开，更不知道小斐究竟是天使还是恶魔。他们越过山头，呈现在眼前的是被狂风暴雨前覆盖的黑暗，是难以逾越的岩石峰。小斐在这硕大的岩石中显得格外弱小，两人相视无言，大手拉小手的往前攀登。突然后面传出声响，是光头男追来了。很快西格纳体力不支，内心有了其他想法。等到光头男靠近，早已不见两个女孩，只有一块碎布在岩石后随风飘扬。直到一看没有人，西格纳用木棍偷袭，光头男敏捷躲开，甚至还丢下武器，故意引西格纳出手，将其狠狠压在身下。小斐捡起武器，但却被光头男威胁着丢掉。西格纳趁机摸起手边的石头，狠狠砸向光头男的太阳穴，鲜血瞬间喷涌而出，一血顺利拿到。这个冬天似乎格外漫长，漫长到西格纳的脸庞瞬间苍老了许多。看着小斐递过来的小马，他坚强起来的内心当即瓦解。弟弟还在那里等着他，他还不能输。光头男的尸体被女匪发现，他们虽十恶不赦，但实质上也是在逃亡。同是逃亡人，对于逃亡路线的规划总是不谋而合的。在艾维迪的预料中，西格纳他们会顺着深谷走，试着找人家。果不其然，西格纳来到了一家房屋前，屋外的坟墓被大片的枯草所遮掩，屋内到处都是蜘蛛网，以及被病痛折磨致死的干尸。死亡其实就是这么轻而易举，同样也令人惊心吊胆。晚上，西格纳和小斐围在火堆旁，疲惫的身子得到了些许抚慰。小斐也第一次提及自己的身世，他从小就被女匪收留，只知道亲生父母死于黑死病，在这样的环境中，谁不是一个可怜人呢？深夜，西格纳从噩梦中惊醒，察觉到屋外有动静，带着小斐一同躲在桌子上。一个男人缓缓走进屋子，四处观望，硬是没看见他们那么明显的脑袋。随后西格纳出去查看情况，不料男人就躲在门口。在搞清楚西格纳两人的来意后，男人给他们提供了食物，女孩们也终于能睡个好觉。这是西格纳遇到的第一个好人，也是他拾起杀戮的启蒙导师。男人在了解西格纳的一路遭遇后，告诉他女匪也是个可怜人。女匪名叫戴格玛，黑死病席卷这个深谷时，人们咬定是戴格玛惹来的，认为是戴格玛给村子下了诅咒，所以他们将他和他的女儿一同淹死在河里。可当人们准备拉起他的尸体时，发现他早已没了踪迹。不是每一个坏人最开始都是坏人，人们没由来的恶意会造就一个个恶的化身。领地与生存的矛盾造就了动物杀戮的本性。男人带着西格纳去实践杀熊技术。小斐这时从睡梦中醒来，只看到空空荡荡的四周。西格纳回来时一眼注意到小斐不对劲，连忙追上去安抚。不知不觉中，两人已经成了彼此坚持下去的依靠。两人紧紧拥抱的一幕被不远处的戴格玛看在眼里。屋内三人其乐融融地吃着早饭。
屋外，4人手持武器慢慢靠近，艾维迪守在门口，戴格玛发号施令。男人正好起身出门，还不等艾维迪动手，就被拽着猛撞门框，直接成为挡箭牌。戴格玛为了艾维迪的安全，主动走到男人视线范围内，留下瘦子男搞偷袭。男人做好了鱼死网破的打算，慢慢走出房门。瘦子男上前偷袭，直接被男人反手制服，只能乖乖地退到同伴身边。男人劝说戴格玛放下仇恨，也放过2个无辜的孩子。艾维迪本性善良，动情地安抚戴格玛。戴格玛似乎有些动摇，但下一秒就咬紧牙关，狠心射杀艾维迪。男人一时没反应过来，被瘦子男偷袭中箭，连忙进屋关上房门。壮汉一斧一斧砍着门，西格纳满含泪水望向男人，然后在男人的声声催促中转身从后面的洞口逃走，门板被彻底砍烂。已是强弩之末的男人毫无反手之力，最后只闻他死前的惨叫声。戴格玛发现洞口，立马带人追击。最后他们跑到了一处瀑布悬崖，前后都是死路一条，但戴格玛没有用枪，向小斐保证自己会放过西格纳，改过自新，重新开始。小斐选择相信养他的母亲，也想用这仅存的机会为西格纳赢得生还的可能。于是他松开西格纳的手走了过去，但在他看不到的地方，戴格玛用一个眼神让瘦子男射出一箭，西格纳躲过来，但却坠入了100米悬崖。小斐重新回到了那个人间地狱，其他匪徒也再没了往日激情，沉默不语。悬崖下，西格纳被水流冲到了岸边，迷迷糊糊中，他再次梦到弟弟。弟弟奔向了父母，可他却只能紧握护身符，在之前的屋子里被死亡气息深深笼罩。隔天清晨，西格纳将男人的尸体埋好，看着充满希望的朝阳，他的眼神不再怯懦，充斥着仇恨与坚定。漆黑的深谷内，守夜的壮汉被一阵声响吵醒，黑影从身后闪现，他立马手持斧头起身巡视，一扭头就看到了西格纳的身影。可刚追了几步，他再次失去目标。不成想，西格纳主动现身，连滚带爬的来到一棵树旁，用杀熊的技能杀掉了状如熊的匪徒。接着他用一颗颗小石子砸醒瘦子男，以身诱敌。瘦子男也孤身前往，在森林里来回徘徊。他捡起地上的破布触发机关，但由于反应灵敏，躲过一劫。西格纳倒吸一口气，急忙转身逃跑。跑得足够远后，他站定身子，拉弓射箭。瘦子男安然无恙，接着第2箭直接命中对方脖子。西格纳终于用父亲教的技能救了自己。此刻帐篷内的戴格玛突然从睡梦中惊醒，眼神如同毒蛇般嗜血警觉。西格纳拉弓返回营地，却不见戴格玛的踪影。突然他看到了被绑在树旁的小斐，立马过去解救。戴格玛持弩绕于身后，西格纳主角光环蔽体，躲过一劫，连忙往河流跑去。戴格玛步步紧逼，被西格纳偷袭扑倒在地，弓弩掉进水里，两人持刀近身攻击，一人割了对方一刀。但西格纳的小体格毕竟比不过一个匪徒，被戴格玛死死摁在水里，很快就没了挣扎。就在这时，戴格玛背后传来小斐喊妈妈的声音，戴格玛惊愕不已，随即沉浸在喜悦当中。西格纳浮出水面，迅速拿弩起身，一击击杀。戴格玛重复着以往的结局，倒在了那衍生罪恶与杀戮的河流中。也许他的母爱是真的，可这份爱太过畸形。最后一大一小2个身影就这么手拉着手远离黑暗，走向了那满是温暖晨曦的新生活。这部是于2012年上映的惊悚动作片《逃亡》，动作戏不多，但情节进展紧凑凌厉，是一贯的北欧电影的风格。在黑死病这么一个大环境下，人心都是难测的。戴格玛无疑是不幸的，但他将自己的不幸强加在无辜人身上，这本身就是更深的罪孽。也许是小斐和他的亲生女儿长得太像，所以他才会爱屋及乌。人都是利己的，谁又能保证一生无所求呢？